各位觀眾早晨，歡迎收睇今朝早嘅天氣報告，我係黃德勤。睇翻出面嘅天氣情況啦，嗱，我見得到咧，出邊嘅天氣係比較多雲啦，但雲同雲中間有罅隙嘅，日間仍然會有機會見到陽光噶。透過天氣雷達咧，我哋可以見得到咧，本港方面啊，咁啊開始逐漸咧見到一啲雨區嘅發展啦。咁啊，順便都提一提大家啦，出門口嗰陣時咧，記得要帶翻把遮噶啦。咁睇翻今朝各區嘅最低氣温分布啦，整體上係介乎喺27度咧至到29度不等噶。詳細的天氣預測方面，就是部分時間有陽光，亦有幾陣驟雨，局部地區有雷暴。日間天氣酷熱，最高氣温會上升到去33度左右，稍後驟雨會增多。風方面是吹和緩的西南風。透過衛星雲圖可以看到，現時在內陸地區有道的低壓槽影響著。我們預計這個低壓槽在明天後日的時間會逐漸向南移，並且影響這個華南沿岸地區，為該區帶來一些不穩定的天氣。因此展望未來幾天的天氣會是不穩定，和有驟雨、狂風雷暴。今早的天氣報告講到這裡，下次再見。